午餐时间，我们现在来到 PJS 11 Restaurant S11 Restaurant S11， 我们在这边。不过它这条路是多少？等一下我们再确认给大家知道。然后这个地方其实是很靠近这个以前这个 Western Digital 的。OK， 好。然后这间美食中心呢 ，SS11 呢，其实是在 SS3 Stroke 5， 就是 SS3 Stroke 5，它前面就有一个一个会堂，还有一个篮球场。要去吃午餐，吃什么？有什么好介绍哎？今天我新的这个发型，对不对？所以大家应该看到很奇怪哦，没办法剪错了啦，没啦，是故意的。好，我们今天带大家来呢，来这个 PJ 这一个新的期啦 ，OK， 来吃一个非常好吃的这一个鸡絲河粉，还有一个撈米。所以拉面不是捞米。其实我来了几次都是卖完了关店，然后今天呢，我一定要吃到，所以今天提早，因为它2点过后就是吃不到了的。OK， 那我们先过来吃，然后你猜给我知道好不好吃？好，多少分这样子？因为我看了几个顾客讲真的很好吃，所以今天我们来试看一下。是你是吧？对啊，你呀，介绍我们啊。我儿子，你儿子啊？儿子很帅哦。这个怡宝河粉，它的拉面就是里面真的是很好吃。我在吃的时候呢，其实好几个顾客吃了都说不错。看好。OK， 你不要来偷师就可以了。因为它的汤是事前已经是熬好了的，所以呢，像鸡丝河粉的标配就是这个韭菜，还有那个河粉看起来，不同的我现在他的儿子戒了，就比较差一点点。之前的original的老豆走掉了，儿子戒走就是不是说比较差一点，比较粗一点，那个黄要这样黄。没关系，熟能生巧会越来越好。最好就是汤啊，最主要是汤。对，汤真的好。你的汤，对，你让我跟你煮上来，你吃啊。你的汤熬多久？哎呀，汤熬差不多一个小时多。1个小时多，然后就天是5点半来嘛，5点半来过后，我们会7点可以开始，算一下大概就是凌晨5点半你们就过来。这个是虾油5点半开始熬，这是不同的。7点左右你就来吃，7点左右就可以开始开单了。对。我跟你讲在我们这里卖少见少的是什么？虾油，这个是用虾壳去熬的，很多的小贩已经是把它简化了，不用这个的，加了这个熬不出来的，你们没有人熬得到的。你会建议我可以拿一点试试看吗？拿可以拿，不可以拿来试。不能拿吃啊，不能一边分明的。你看我们现在有一点光线我跟你讲很美。它的那个河粉是有半透明状的，虽然不是爸爸在做，那已经是很开胃了，对不对？虾油啊，这是传统式的。其实我告诉你，等下你吃了它你就知道真的超级好吃，超级棒，很够味。果然你要带我来。对。我又自己做工了。拉面汤我们是用粗面 ，OK， 所以我们还会有那个像糯米一样这样子，它是巧克力色的。OK， 所以它就是会有巧克力色的汤汁，对不对？然后就是这个粗面大粒面就叫白糯米，对不对？大条面真正叫的就不平民的，这些是福建面的。福建面的OK， 然后就加一点它的这些特制酱料、豆芽，还有一些鸡丝。哇，这鸡丝，再有虾。哎呦哇，这个虾真的很大只哦。没有人买，我们的虾真的是选出来的了。特地选出来，然后再没有人看到这样美丽的，我们就是真的original的虾来的。这是汤头。是。你用什么粉来打芡？薯粉。好，这个上菜了，一点胡椒粉，还有一点这个青葱。OK。那就要配自己漂亮的麻辣酱。
哦，不辣酱，那辣酱。这个再配下去才好吃的。哇哦，流口水了。美美啊！还没有好啊。这是谁做的？我儿子了，现在你拍我儿子做了，这床由我儿子做的。你儿子在接手啦？接手了。你做了多少年？我做了20多年，我先生走了，没有人手，我的工人2个都回印度尼西亚，现在我儿子接手了，给我儿子做了。啊，Chris 啊，你本来是做什么专业的？做设计师。设计师，平面设计师哈。哦，那你现在就回来接手你妈妈的，你觉得跟你学的有没有相差？然后有没有相差了？其实也没有这样说，其实一样是做工的。啊 OK， 我来讲一样是做工啊。OK， 只不过我们可以把我们学到的东西来 apply 在父母以前的行业上面啊。哦。这样子的话，其实也没有浪费到我们以前学的专业嘛，对吗？对，其实是融会贯通的啦，不一定说我学那个就做那个，但是哪一份工作比较辛苦一点啊？当然是早早起来你会比较辛苦啦，而且你还有很多东西要处理，就好像我们做的这个船，我以前父亲做下来的那个线下渔村这样子啊，你每一天你基本上你是要剥虾，你要跳虾线，是，然后你还要去来腌制它你腌制它，你要看它处理的那个过程，它有没有什么差错这样子，它不能够好像你晾干它，你又不能够来放得太久你要处理得够快。因为你虾海鲜放久了也是会臭所以你要处理得不快，然后你要处理到所有的你都要做得好。如果你没有把虾先挑出来，也会可能会引起到那个虾它会发臭那让你回来帮你妈妈的动机是什么？其实也是父亲要pass away的时候，也是不想要这个东西就是失传一方面也是因为自己啦，就可能工作上面我觉得久坐办公室，觉得好像没有什么目标我们就每天工作就是朝9晚5这样，朝9晚6吧就没有什么好像没有什么目标这样子，所以我们会想到就是找一个方法去给自己一个出路吧所以可能就想到了我可以接手过来，为什么我不要接手过来的东西，然后自己出来开办公以前学的东西我们也是可以来 apply 在我们办公上面，是不会讲浪费。是的，好，我们先吹了，妈妈在吹了，要快点吃了。那晚上人。给我们一点 feedback 啦，看一下我们可以快它的特别点呢，就是它虾很大只，所以这个是它的这间店的特别。然后我们蘸辣椒，这是它特制的酱料哦。OK。你会满足，你会很满足。为什么虾大只？然后最重要的煮虾呢，虾是新鲜的，不是那种很老的虾。然后我们是看它的汤汁，你可以看到它汤汁，你看，它不是那种稠的，很多时候的它里面呢都是很稠的，它是还蛮汤汁，所以你做的时候很好吃的。我最喜欢就是不是一下子吃下去不是很咸，对，所以这个汤呢，你可以不断的继续再吃，因为它会把你的味蕾启动你的味蕾，让你吃的更加爽口，而且是想继续再吃这种感觉。好，那对我来讲呢，这个冷面它必须要有一点点搞江湖的感觉啦，那个汤汁。好，我试试看它的汤汁。是鲜甜那个虾味。对，这个我是觉得它的那个虾油起了很大的作用。这个是很多现在的档口已经不要做的。而且它汤汁没有这么浓稠，刚刚好。我喜欢它就是那个像冷面还要那个粘着那个汤汁上来的那个，我喜欢那种口感。好，其实河粉你看它的河粉要够滑
我觉得这个河粉是我们这样子看下去，它的品相是不错的。鸡丝也很厚啊，我喜欢这样子厚厚啊，不要弄到细细这样子就很看。这个跟小孩子吃很爽哎，因为它就是吞下去罢了哦。我的河粉滑进去了，溜进去了。我现在咬的是鸡丝，好吃好吃好吃。然后它汤汁，当然好吃了，它的那个虾油大家看一下哦，虾油。哇，我这虾油才是真的是它的精髓对。我觉得哦，这个它的虾油应该是它最自豪的那个 boy 吧。刚才我要问 Chris 还没有问到，他是说在我们吉隆坡有很多档口还是有的，但是他刚刚举说的那个档口我已经没有了，没有用虾油，好吃好吃好吃，快吃啊！鸡丝河粉呢，其实最重要就是它的那个汤汁，很鲜，那个虾的味道就在它汤汁里面，还有最重要看它虾油，哇，它的味道真的不错。主要是看它的河粉，还是蛮滑的。啊，瞬间那个虾的味道充满整个嘴巴，啊，那种感觉真的是，你突然间感觉好像你是虾王这样子，这个味道真的太棒了。来，再吃一下河粉，是不是溜进去了？根本不用咬的，是不是？对。它云吞是一粒圆圆的，还蛮饱满的。OK， 当然云吞也有扁的。OK， 圆圆的。圆圆的。OK， 笑死我！点酱料哦。哇，放点辣椒酱。一口吞。里面有虾，是虾。当然了，你可以不是没放虾的，这我讲解 OK。然后还有一些肉在，虾肉跟猪肉的味道混合到刚刚好，这两个人在一起就是真的双赢，很饱满，可以吃。有云吞味是不是？最重要呢就是这个。它的汤头呢，就是这个我们的这个鸡丝河粉的汤头。啊，它这个汤真的是很好吃，不输给怡宝多。不相信你们过来吃，好，个人口味，或者口味应该是大众的口味了。好，吃吧。这个叫做桔仔酸梅，那香港人呢叫它做青柠话梅，因为这个其实是从怡宝鲜花园的饮料来的，就是把整个橘子连皮打，所以它的维他命 C 是很丰富的。如果你有咳嗽啊，或者觉得有不舒服啊，你就来一杯，不要加冰的，然后泡久一点，它的味道更出来哦。这个酸梅。可以加一个文吞。光盘行动，一滴都不剩。年轻人创业，年轻人创业，他是继承主业，他是因为他爸爸不在了，然后他要继承他爸爸的事业。所以开始多久了？因为我们是在这个月上一个月吧，11月1号开始。11月1号开始，对，所以之前我看到。哎，之前呢？之前其实父母是在一间叫做不知道你们听过没有，叫做海天茶室。海天茶室，海天茶室那边工作，那边已经是做了20多年了。哦，海天茶室搬过来的。对。然后你刚开始接手多久了？以前有帮扶，一直都是有帮扶的车啦。正式的话是从11月开始。11月开始啦。然后父母就母亲就会开始在这边看着我啦，看着你啦。然后做到 OK 没有啊？所以我们就要给年轻人一个很好的鼓励啦。如果是讲住在附近的朋友或者吉隆坡雪兰的朋友，你们要吃鸡丝河粉怡宝河粉或者吃我们的淋面，你都可以来这边来吃。
的确是不错。